我们说，美国的宰杀线的问题，既有个人的因素，也是有社会和制度性的因素。相比之下，在国内我们很少看到这种问题。但是呢，当你打开一些自媒体的时候，你仍会发现国内有国内的一些情况，比如说很多人的焦虑啊，因为工作压力、失业的焦虑，然后房贷的焦虑，有小孩教育的焦虑，有家庭关系的焦虑，也有婚姻问题的焦虑。你会看到，其实国内的人呢也是有各种各样的焦虑的情况，但是呢，焦虑是一种内心的精神状态，但是斩杀呢，其实它是一种可视化的一种罪恶啊。比如说你看到美国的什么费城的肯辛顿大街那种像僵尸街那种情况啊，就那些人已经是完全失去了基本的这种生活和平衡的能力了。那他们连家庭也没有，房子也没有，然后你陷入那种状况也没有家里的人能够帮他啊。因为美国这个社会吧，基本上来说讲究各自的独立啊，每个人有每个人的能力范围，每个人对自己的行为负责任。加上绝大多数的人都是属于通过刷信用卡、通过借贷、通过超前消费来生活，所以有多少余力去帮别人、帮家里人，其实他们也没有太多的能力。你想，据说40%的人，没有400块或者1000块的这个可用的资金来应对一些紧急的情况，那你自己都没有能力来应对，那你怎么去帮助身边的人，帮助家里的人？那相比之下，我觉得这种美国社会吧，你说它有亲情有温度吗？很多人觉得美国就是一个基本上以自己为中心的这样一种状态自己解决自己的问题。相比之下，在国内我觉得这个方面要幸福很多。中国是一个人情社会，是个亲情社会，是一个家庭关系和家庭观念人人很重要的一种社会。虽然说新生的一代他们基本上以个人为中心，但是毕竟这个社会还有60、70、80后环境当中长大的人，他们会比较讲究亲情，讲究家庭关系，讲究互助实在不行吧，是吧？现在国内最少来说，大部分人不用流落街头，因为有住的地方，自己没住的地方还有家里呢，还有父母还有兄弟姐妹，其实这些都可以解决你的最基本的居住生存问题所以相比之下吧，我觉得不同的社会你会看到它不同的问题，同时也会看到它解决不同问题的方式和方法。中国有一种基于亲情的富足，而在美国一旦滑落到斩杀线，很可能你就只能自生自灭。所以你在很多自媒体会看到那些流落街头的那些美国人，不管是男女老幼，包括很多很年轻的10几岁、20岁的这个年轻人，其实他们的家人知道他们的状况，但是很多时候也无能为力，因为很多这种流落街头的无家可归者最后都可能成为瘾君子成为瘾君子的人，其实家里人要帮也是很难的因为你的人性自控能力是很难对抗这种药物对一个人的这个的控制。相比之下，国内没有这种大面积的这种成瘾性的问题，所以你只是经济上的困难有人拉你一把，你可能就能够过去。但是在美国，一旦精神从身体到肉体被整个成瘾性药物所控制的话，那其实是没有人真正能够帮得了他们的。通过对比，你会觉得其实你很难说哪种社会就一定是完美无缺哪种社会就一定是糟透了不同的社会、不同的文化、不同的制度之下，它会呈现出不同的生存状态。所以我觉得从对比现在美国所看到这些问题吧，我觉得国内的人如果能够积极的去应对，把焦虑的状态能够慢慢的放下，我相比之下，我觉得国内的幸福最少安全感会比美国可能要好。确实美国这个它的制度设定里面就是要让你不断的去超前消费，不断的你比如说房产税，那你每年得交你的这个房屋保险、车辆的保险你得交，因为在美国你没有车是不行的，对吧？你没有车你没法工作，没法出门所以你说你想不买车你在国内也不一定国内整个交通设施都很便利，交通网络很好，你其实在国内你不买车不开车不影响你出行，在美国就绝对不可能在国内的人相比于美国这种环境来说，我觉得焦虑是一种状态，但总比被斩杀流落街头，最后整个人生都滑向一个万劫不复这种状态，我觉得
国内还是要幸福很多的。